来，大家接着看哈，说完了静态关键字的一些特点和使用注意事项，同时也说到了静态应用场景以后呢，咱们就准备写个小例子，把这个事儿吧从前到后穿一遍。那而且咱们呢是从最前面函数那块开始穿。比如说我现在吧就准备呢去做成一个最基本的需求，就叫做求数组最大值。那么一般的情况下是不是现在有数组啊，对吧？那就 A2 等于 new 一个甭 new 了是吧？直接写点东西得了是吧？这个哎呦，整几个好看一点的，懂吧？那现在我有个数组呢，我想求其最大值，大家，我们最早的写法是不是就直接把代码写在主函数里边运行一遍就可以了呀？是的，大家，那我们看一下，数组有了，想求最值怎么求来着？对嘛？说白了是什么？我们是不是要先定个变量啊？去记住着较大的元素或者什么较大元素对应的角标，那就是 int max， 比如说来个 index 等于0。是不是可以说20啊？必须的。紧跟着 for 循环对数字进行便利 ，x 等于几啊？是不是从1可以开始 ？x 小于 a2 点 length x 加加。那么加完了以后呢？如果 a22x 有没有大于了？注意听，我变这个数比你存的数还要大，是这样吧 ？max index 那比你这个存的角标数还要大的话呢，就用什么？就用这 max index 记录是谁啊？是不是这个大的角标啊？是的，记录完了以后，大家循环结束以后，这里边存储的是不是就是那个最大的角标了呀？是的。那么 max 等于什么呢？我就再加上一个什么东西啊？就是 a22 max index， 大家这能看懂吧？哎，搞了一个类嘛，是吧？这里边写了个主函数嘛，写完以后呢，是为了保证这个读运行吧？我跟你讲，这句话你都看不懂的情况下，我告诉你们全家出师。注意，我再说一遍，你写的每一句代码要记住，它都是有原因的，懂吗？如果你写完了发现，哎，老师这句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写这句话，会把它删了，懂吧？说老师必须有啊，不有这不能用啊，这叫啥意思？不知道，就删掉了。要不就问别人，这叫啥意思？听明白了吧？因为每一句的出现，他们都是要解决问题的，都是有原因的。你不知道，那叫不会。这个是为什么写主函数啊？其实是为了什么？为了保证这个我定这个加号程序的时候独立运行啊，对吧？我需要每个都独立运行吗？不需要嘛，对吧？讲了这项都知道了嘛。那在接下来大家我打印一下试试看，是吧？这里边我搞个数组并对数已经操作了嘛。那么操作完结果到底什么样呢？ Java C 来一个叫做 array_true demo 点 java 编。这个让大家看一看啊，这个3里边8里边有一个 class， 对吧？编出来了吧？紧跟着我开始运行这什么？大家注意，这个是不是 Java 运行程序啊？对，我就开始运行它了，是吧？那怎么运行啊 ？Java 空格 array_true demo 一回车 over， 大家这就完事儿了，大家这个小需求就解决了。但是我说过，以后不要再这么写代码了，是这样吧？我们经历过好几次的过渡，为什么？因为主函数呢只是入口，是在调用其他程序，对不对？在调用其他程序。那么大家该怎么写啊？我们一发现个问题就是，这个吧，它烂透了是在哪儿呢？它是不是只能解决这一个数组的最大值？那我再有数组呢，对吧？再有数组，难道你想把我代码复制出去吗？这不是吧？所以为了提高代码的复用性，怎么办？当然要把它封装起来嘛，对吧？这就是我们之后讲的第2步动作，是不是就是所谓的函数啊？对的，之前讲的是主函数只有一个嘛，对吧？再把乱七八糟全塞到这里边来。现在呢，我们准备什么？把代码封装起来，是不是进行复用？叫做我可以对很多数组求最大值，你只要把数组告诉我就 O 了。那么大家接下来我们定义这么一个功能，叫做这叫文档注释的，因为这功能需要暴露出去，叫什么呢？叫做获取这个整形这个没形吗？这个看透了。获取整形数组的最大值。那么大家接下来呢？这里边来谁呀？定义函数呗 ，public static int 怎么样啊 ？get max。那说老师，你为什么写个 static 呀？
大家注意，我写的每个都有原因的，我写的权限是不是为了把它暴露出去啊？就是最大权让别人访问得到嘛，对吧？几个人静态为什么样啊？因为主函数是个调用的方法呀，所以它必须得静态化 ，OK？ 因为我们说过主函数也是静态的，那么接收什么呢？是不是接收一个数组啊？大家，我再问一遍，这个和这个是一回事吗？不是啊，仅仅是同名而已，听明白了吧？哎，但是它呢是主函数的局部变量 AR， 这个是 getMask 这个函数的局部变量 AR， 懂吗？哎，这是有区别的。那它们本身不是同一个，就好像说你有个 iPhone 4，我有个 iPhone 4，那是同一个吗？绝对不是啊，那是你的，这是我的。这个里边呢，我把代码就复制过来得了，是的吧？将这波代码进行封装，封装完以后怎么办呀？函数返回呀。有的人问说，老师这地方怎么不复制过来呀？那多新鲜呀！大家，我们是给人家最大值，至于最大值人怎么操作，是不是人家的事儿啊？哎，是调用者的事儿啊。紧跟着呢，咱这个 A22 max index 就欧耶了。大家，这里边呢，我们要怎么做？就不要再这么干了，只写个 max 就行了。那怎么写呢？大家都知道，这个函数运算完是个结果，它其实就将运算封装起来了吧？哎，就好像说1+2不写1+2，直接放到一个函数里边来，就这个意思。int max 等于啥？等于 get max 把 A2 往里面一传，叫做 A22 往这个绞肉机里边一传，是不是就出来一个最大值肉了呀？那就这么回事啊，不是绞肉机呀，就是获取最大肉块那个机器啊。然后呢，打印一下就 OK 了。大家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方面有我们什么？是不是方面有复用啊？比如说我又来个数组，是吧吗？那么我是不是还是一个调制功能？我根本不需要再写这个方循环了吧？听懂了吧？注意，这是我们曾经讲的第二个动作，就是复用啊，函数的出现提高了复用。那大家有没有思考另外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哎，我吧，还有另外一个类里边也需要用到这个最大值。懂吧？大家注意看，目前为止这个函数是不是通常是解决这个类当中问题的呀？是的。那么说我还有另外一些类里边呢，都用到什么获取最值的动作，这时候怎么办？而且我不仅获得最值呢，什么排序呀？啊，什么这那的呀？还有什么呀？折半呀？对吧？我全都需要。大家。那是不是意味着我有很多方法呀？那我这些方法应该怎么办？按照我们的对象思想，是不是意味着我们不应该把它都全都定成方法，而是把这些方法干嘛呀？都放在一个类里边呀？换句话说，是不是封装对象里边去啊？我找到了操作数组的对象，是不是就是找到了操作数组这个功能啊？这个听懂了吧？这就是一个过渡了，大家从最早期的主函数过渡到我们自立的函数进行封装，再过渡到把我们所需的众多功能怎么样进行对象的封装，能懂了吧？我们不再面向过程，而是面向对象。所以大家这是我们单独写了一个类，大家都知道这东西整体写完以后，是不是我能用，你也能用，相当方便啊。class 叫做 array to， 大家数组工具类来了。再接下来呢，这里边我们准备要写点东西了，写点什么样啊？刚才我们说过有一个专门干嘛呀？对，有一个专门用来操作获取最大值的，对吧？大家，哎，那么这个最大值，大家我们这个需要静态吗？不需要，是吧？到底需不需要呢？一会儿我们再说啊。现在呢，我就想说不需要，为什么？因为我没有想到需要静态的原因。听懂了吗？我没有想到需要性的原因。那么通常情况下，大家我们是不是都需要对象调用啊？所以我们就不要去都写成静态的啊，先琢磨它到底是不是需要静态呀，是吧？这是个问题。紧跟着我们写完这个以后呢，老师多写两个，比如说我们来上一个 public， 再来一个叫做 void， 叫做 selected short， 给我来一个这个，能看懂吧？啊，老师这边就不写东西了，好吧？我懒得写啊。你要愿意写，你可以写嘛，对吧？哎，行了，这个里边我写完以后，干脆我一会儿到那个什么呀，调用的时候我打印一次吧，给你们看一下，确实能排完的啊。简单复习一下，这还会吧这个？然后这里边什么样啊？如果 A2x 大于了 A22y， 是这样吧？写个什么嘞？是不是我们要进行位置置换呀？位置置换是一个功能啊，那直接写个功能不就完事了吗？懂吧？
大家这种开发方式很多见，听懂意思吧？因为什么？我们的思路已经建立了之后，我这块肯定需要个功能，对吧？功能怎么做呢？我就不用管嘛，我就知道有功能嘛，一共人写实践就完事了嘛，对不对？哎，干嘛把代码塞在一起啊？是吧？紧跟着大家接着看啊，哎，这里我想个问题是说，这个功能大家是不是给他服务的呀？需要对外提供出去吗？不需要怎么办呀？对 ，private 这都明了吧 ？void swap 给哥们儿一个数组，再给哥们儿俩变量，就是两个小标吧？哎，因为我要置换的应该是数组中的两个位置，数组明确吗？数组不明确，那么它不是也是未知的吗 ？A2A 来个 A2A 等于什么 ？ARB 等于什么 ？type 行了，大家这样就写完了。紧跟着还有谁呢 ？public 我想说来一个谁呀？我就说简单查找吧，好吧？这2分查找代码现在太麻烦，懂我意思吧？来个简单的啊 ，int 来个什么样啊？叫做 get index 吧，查找一下。这个什么呢？给哥们儿一个数组啊，再给哥们儿一个 key， 有没有？几个来个什么样啊 ？for 循环 int x0 x 小于 a2 点 length， 要不然我这个什么样？我这个查找的话还得去对有序数组吧？那2分查找麻烦嘛。等于 key return x 这边什么负1，行啊，大家到这儿呢，我就把这功能写完了。大家看是不是封装一个对象的 array to 里边了？叫数组工具对象。那数组工具对象，那么大家接下来呢，我现在有需求是，我想来上一个对数组的对值获取，怎么做？还有呢是吧？我在顺便写了，还有个我要还有个叫打印数组呢，有没有？public void， 按理说呀，这个把数组变成字符串吧，其实应该是什么样啊？应该是一个方法，返回的应该是一个字符串才对。这个能听懂吗？哎，你知道怎么返回字符串吗？比如说叫 array to string， 就是数组转成字符串，这能看懂吧？给我一个数组，来，大家告诉我怎么转成字符串。大家，我给你们讲哈，其实这个里面最简单就是什么呀？就是用字符串连接的方式。大家都知道，任何数据和字符串相加，是不是都相连接？那就够了嘛，对吧？来一个 string str 等于当当，大家注意，这叫空字符串，懂吗？是空吗？啊？不是啊，这个可是一个真实的字符串，懂了吧？只不过里边没有说字符串具体内容而已。for 循环 int x0 x 小于 a2 点 length x 加加，在这里边呢叫做什么样啊？如果 x 不等于 a2 点 length 减1，嘛呀 ？str 等于 str， 哎呀 a22 x 再加上逗号，否则呢？等于 str 加等于 a22 加上，哎，我来个这个吧，好吧？为啥呀？不为啥，好看。是这个吧？哥们看不懂了吧？这老师我蒙圈了怎么？啊？那是必须的，好吧？蒙就蒙吧，啊！天下谁人不蒙圈？对象写完以后，大家注意往这看，我们想要求对值怎么办呀？那还用废话吗？是不是先要创建咱们那个数组工具对象啊？对吧？array 怎么样？array to 那来一个 to 等于6一个什么 ？array to 是这个意思，明白了吧？这干嘛嘞？是不是工具点 get max 啊？这是必须的哈。数字咱们稍微改一下，比如说这边什么样？这边叫72，好吧？刚才不是9吗？是吧？来，我们一起看一下啊。这里边我说几个细节好了，先说第一个，大家，我这是不是有2个点加文件？一个是专门封装了一些数组常见方法的一个叫做 array to 对象啊。第二个呢是 array to demo， 这样吧？就是别人写的，是不是要准备用我的工具啊？是的，大家2个点加文件先编谁呀？我把这先删了啊，就没有了。好了，2个点加文件先编谁？
按理说呀，我跟你讲，应该先编译array_true，对不对？可多新鲜呀！他在用array_true呢，你连array_true点 class 文件都没有，他用啥呀？懂吧？所以得先编译它。Java C array_true 点 Java 编，走吧，走了。这时候是不是有运行文件啦？就有可用的工具了嘛，对吧？因为真正运行 class 呀，谁运行点 Java 呀？再来一个 array_true demo 点 Java， 这时候可以编译了。咔一弄，有了吧？哎，帮你欧没啊？欧了是吧？那咱运行一下吧。Java， array_true demo， 大家知道它的转数嘛？咔一弄是72吧？搞定了吗？大家就这么简单吗？然后你干嘛呢？说有的哥们说老师，我想回的角标呢，我要找个数呢，那就是 true 点什么呀 ？get index 接着用嘛，这是写什么？数组嘛，你要找谁呀？我说我要找10啊。嘛意思？没10怕什么呀？大家，我编译谁呀？是不是只有他源代码改变了？对吗？是不是只编译他就完事了？编译嘛，运行嘛，有吧？搞定了，就这么简单。现在看懂了吧？有趣的事来了，知道吗？清一下啊，看这个例子啊 ，del 星点 class 没了吧？Java C， 刚才是不是编译array_true啊？array_true demo 点 Java， 看到了吗？老师你们不能编译这个吗？你编这个没有array_true点 class 文件，你咋用啊？是不是都出来了呀？为啥？这家伙的疑问为什么突出都有想法啊？这是好的啊，但是不太靠谱。因为啥呢？因为这答案我没有揭秘过，好吧？那个跟大家解释解释为什么。本来吧，这个 array_true 点 demo 啊，它这个类中啊，确实用了一个类叫做 array_true 点 class， 对不大家？对。可是呢，这个 array_true 点 class 文件有吗？是没有的。注意 ，Java 编译器啊，它很有意思，它做这么一件事儿。那 Java 编译器干嘛呢？Java 编译器啊，这哥们啊，他在发现如果该类中用到了其他类的话，那他会去 class path 路径下去找这个类，这个知道吧？或者怎么样啊？或者去当前目录下找这个类，能懂我意思吧？一找发现怎么样？发现没有，他会多做一步动作，就是他会继续找。那找啥呀？找和这个类名相同的点加文件，懂吗？因为这个类它通常是不是这个类通常是不是都对应着一个原文件呀？对，找到原文件，它对它进行编译，再产生这个 class 文件，这懂了吧？所以是这么回事。那基于这原理的话呢，大家我们都不用再说废话了，干嘛呀？我们都可以这么弄啊 ，class 让它自己去弄就完事了。Java 星点啥？点 Java， 看到吧？我编译这个目录下所有的点加文件，它们只要内部不冲突就没事，看到吧？自动就找了，明白吗？他说老师先编谁呀？你认为先编谁重要吗？我认为不重要。你说是这样的吧？就刚才演示过了。比如说我一点星点加的话，比如说老师他先编它呢，可以啊，编译完后就编它就 OK 了，对的。说老师万一先编它呢，没事啊，他是不是去找它呀？OK 了嘛？听懂了吧？这编译器的一个小特点，那知道就可以了。好了，大家到这以后你发现了没有？我们这个对象是可以用的呀。是的。